260分，那是我一模的成绩。当时离高考有70多天，所有人都觉得我铁定完蛋了。可这时，我却做出了一个大胆的决定。我对班主任说出了这样一番话：我要自学，我保证下个星期我的数学能从23分变成70多分，这是改变我人生的第一步。而且事实上，我那次测验数学考了90多分。目标制定，首先我要问问大家，大家每天给自己定的目标内容是什么？如果你的目标只是每天学习多少多少时间的话，那么很抱歉，你踩到了目标制定的第一个雷区。制定目标应该以量为主，而不是时间。我已经亲眼看到过太多太多同学犯同样的错误了。早上喊着哇，我今天要学多少多少个小时，然后晚上就跟我说哇，我今天学了10个小时，真是累得够呛。可一问他做了多少东西，他就说哎，不知道耶，没有数过。一翻书一看，10个小时才做了不到20题数学题。这种时间型的目标啊，可以说是大家在目标制定上最容易踩到的雷区。它能够让你感受到那种努力的快感，但实际上的作用并不理想。正确的做法应该是每天给自己制定要做多少道题或者做多少页题这样的目标。第二个，我们制定每日目标或者是每月目标的时候，要制定自己一开始猜测能完成的目标内容更少的目标。人啊，总是有点高估自己，急功近利。我们一开始想到的目标内容往往是难以完成的，甚至是不能完成的。一旦经常制定这种过高的小目标，就会日积月累的把自己的自信心消耗完。一定要制定自己能够完成的目标。只要你感受到你自己的目标难以完成或者是不能完成，那就要减少你的目标量。第三，终极目标没有必要设想。我的高三老师啊，经常对我说，脚踏实地吧，别做什么白日梦了，你又没天赋，考个本科线算你牛逼了。但是当时我的终极目标一定它就是深圳大学。我只对我想去哪里感兴趣，而不是我被别人认为能去哪里。虽然最后没有达到那个地方，但也算是一度接近过这个被人耻笑的梦想。可能你的梦想是难以实现的，但是没有梦想就难以前行。第四，为自己完成目标给予激励。要想保持自己长久的学习热情，激励显得十分重要。我们可以准备一些小零食，最好是坚果类，这种还能补脑，每做一定量的题就吃一点。有条件的同学呢，可以把你每个月的目标告诉爸妈，向他们索要一些奖励，或者完成月目标之后给自己买一点东西犒劳犒劳自己。第五，置死地而后生，设置一些让你必须朝目标努力的限制。我的做法呢，就是向班里大肆传播自己那些让人耻笑的目标。比如学数学的时候，我就朝班里的同学讲，我数学下星期必定提高50分。做视频之前，我就跟我的舍友说，我这星期必定开始更视频，一更就更2期。这样只要我不坚持学数学或者不加速赶制我的视频，那我就会被我的同学我的舍友耻笑，颜面扫地。反之，若完成了目标，那就会被认可被赞扬。我们高考的基础题、中等题和难题，它的比例通常为5:3:2，也就是说基础和中等的题就占了高考总分的80%。所以练基础是最简单最重要也是最快捷的提分方式。基础分不但是高考总分占比最多的，而且没有基础你就很难去学习后面的中等题和难题。千万不要因为时间少
而忽视基础。那么怎么练呢？第一，对着概念做例题，买那种一本书就可以囊括一科三年内容的那种辅导书，把每一个没有掌握的章节从头做到尾，要先看概念再去做例题。做例题的时候如果不懂，可以回头看看概念公式，再分析分析就能看得懂了。我当时用的书是基础知识手册，做这种书一定要记住要遮住答案做例题。第二，五分钟定律，做题不要看答案，自己思考，要自己钻研过做题才有效果。笨笨的是吧，思考超过五分钟的题就要立马看答案，超过五分钟的思考大多数情况下都是在浪费时间，看答案去研究思路跟你自己花大量的时间去把学习思路研究出来，它的效果相差无几。所以请不要做学校发给你那些没有答案的试卷，浪费时间。第三，挖空法。大家有没有发现，我们在做英语填空题的时候很容易就能记住填上的那些英语单词的意思，所以我们想要去背一个概念的时候，我们可以尝试把这个概念的主干部分挖空。比如决策是在几种备选方案中做出选择的过程，我们就可以把备选方案和选择挖出来，读几次之后我们再把它填上去，这种方式就可以让我们的记忆更深刻。第四，一次学一科，切勿把时间平均分配给所有科目，我们要选出自己最弱势的科目，然后把一天多数的时间花在上面去攻克这一科的基础，这样才会有较好的效果，才能快速弥补这门弱势。可能有人会害怕这样会导致其他科目降分，但在我的经验里，一段时间不学一门科目的确可能会导致降分，但是幅度不大，而且回头复习很快就可以提上来。当然也可以花一部分的时间去维持这些科目不让他们降分，但是主要精力一定要放在一科。第一，说专题，有些老师他常常会讲某某中学的学生他的卷加起来可以叠多高，天天强调题海战术有多重要，但题海战术真的适合我们吗？ No， 对于我们这些三四五百的学生来说，题海战术是低效的，因为我们在题海战术中会花大量的时间用来接触那些我们本来就会的东西。人家用题海战术是因为人家基本所有知识都会，只是用题海来维持自己做卷的感觉，而我们呢，我们还有大把的问题需要攻克，不应该在这些已经会的题上面浪费时间，要去攻克我们欠缺的内容就必须要去刷专题，集中花精力攻克一个专题再去攻下一个。记住五分钟法则，如果答案看不懂再去问同学和老师。第二，刷真题，学校给的模拟题跟模拟卷是不是很难？因为他们都没有按照高考的固定难度来出题，前面说过高考难度的比例大概是5:3:2，但学校给的卷呢通常都会更难，它会导致你做了一些不符合高考难度规律的题。我们的目的是高考，所以我建议大家少花时间在那些模拟题上，去多做那些历年的高考真题，把它们研究透。高考出题那可难了，出题人要考虑方方面面，高考题型其实并没有我们想象中变化的那么大，做了太多奇奇怪怪的模拟题反而会导致我们原应该有的高考做题的感觉丧失掉。第三，学习放松，虽然大家时间紧迫，但学习之余还是别忘了放松，在宿舍可以多听听歌，下课可以去跑跑步，虽然会占用一些学习时间，但如果不放松，在高强度的学习之下可能会让你精神崩溃，而且适当的放松它是可以提高学习效率的，毕竟效率至上嘛。睡觉也是非常重要的，千万不要熬夜学习，效率不大很低，而且会影响你下一天一整天的学习效率，而且睡觉有利于你前一天学习的记忆。因为我高中的很多东西都在家没有带到大学，
所以我还是遗漏了很多我以前高中高考的时候用的一些学习方法。对学习方法感兴趣的同学们，可以去看一下其他 UP 主，来完善属于自己的学习方法。每一位 UP 主的学习方法都各有优缺点，分析他们，得出适合自己的学习方法，可以说是你逆袭成功的第一步。那这期视频的内容就差不多了，以后的视频呢，会以这期视频的内容再加以扩展，或者是给各种评论答疑。感兴趣的同学们可以关注一波，谢谢，干货满满，别忘点赞哦。我们下期再见，拜拜。